蛛网在蜘蛛的生活中有处可大了，它们不但是蜘蛛的家，还是用来捕获食物的好工具呢。蜘蛛网的类型也分好多种，比方说片网、圆网等等等等。作为动物来说，虽然蜘蛛的个子不大，但是毒性可不小哦。最有名的毒蜘蛛就是黑寡妇啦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最有名的毒蜘蛛就是黑寡妇啦。如果被它咬了的话，虽然会出现一些肌肉痉挛和大脑麻痹现象，但是很少会致命。但也有蜘蛛毒性非常的强，比如巴西游走蛛，它可是世界上毒性最强的蜘蛛，中毒者会立刻窒息而亡。所以万一你在野外看到了蜘蛛，千万不要贪玩哦，因为啊，你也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毒。虽然很多人都不喜欢蜘蛛，但是如果你看到它的话，它可是一只呆萌有趣又爱探索的蜘蛛呢。推荐你们去看这部卢卡斯小蜘蛛的动画片哟。 What you eating? I'm starving. You're not gonna eat me, are you? Ew, why would I want to eat you? Because spiders eat flies?Yuck! 明天我会更新机器人世界哦，喜欢机器人的你可千万别错过啦！关注我，开开心心长知识。